主驾驶的油门踏板大家都能找到吧？那你就能在油门踏板的上方找到这个带着白色小尾巴的小零件，你一个不小心就拔掉了它的插头，然后就像我这样捏住它往反方向一扭，就可以轻松的把它从里面拽了出来。你两眼一睁就能发现传感器的信号探头已经被像蜘蛛网一样的东西完全包裹了。从小智商18000的你知道要把它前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不然肯定会导致电脑胡乱指挥。聪明的你清理干净以后又重新把它安装了回去。其实这个小零件就是蒸发箱温度传感器。如果你的车出现空调不制冷、空调系统结冰、开久了风量越来越小的故障，就可以像我这样拆出来清理一下，问题自然就解决了。你的又一个不小心给我点了一个关注，才发现我主页全都是这样的汽车知识。